会使开始啊。好，安尼大家平安，大家好吼，非常欢迎大家来咱今仔日吼187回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吼。咱今仔日的活动吼是咱世界台湾文化论坛，佮有咱即个台湾罗马字协会、台湾文化协会，佮有发起基金会吼，咱共同合作办理的吼。今仔日即个主题咧是即个台湾甲罗马字运动的比较吼。活动咧起稿开始进前吼，我则先甲大家奉上一下咱台湾罗马字协会咧最近咧办的一个活动吼，我则先奉上。好，拄好用今仔日的主题吼，咱台湾罗马字协会吼，咱逐个月咱逐档吼，伫咧5月吼，拢会办理即个台湾罗马字文化节吼。咱台湾罗马字文化节吼，今年吼非常特别吼，因为今年拄好是咱台湾府城教会报全台湾头一份即台湾字的报纸吼，发行140周年，佮有巴克勒牧师哦来台湾150档吼，所以咱今年吼。台湾罗马字协会特别伫咧为5月起吼，特别办理系列的这种罗马字文化节活动吼。咱精彩活动为咱5月开始吼，有即个导览有即个巴克勒牧师即个150周年的文化纪念节联馆吼。嘛有即个微电影比赛，佮有伫咧台湾文学馆的台湾罗马字文史资料相关的展览。今仔日吼，拄下晡吼，咱拄比赛吼。咱下晡伫即个台南成功大学吼，有即个台语罗马字白话字文史竞赛，佮有拍台语吼，佮有听写相关的比赛吼。所以咱伫咧下晡伫咧成大比赛吼。伫咧5月6月吼，差不多活动拢已经差不多进行差不多吼。咱接续咧，咱即个系列活动吼，会一直延续吼到12月。所以伫咧咱8月吼，咱有定个伫台湾迄个越南吼，会有即个交流团吼，世界台语文化营即个交流团。10月伫咧成大遮，佮有即个第6届即个台湾人文比较，佮有台湾罗马字的研讨会。咱12月有定几个月吼，会伫卖即个系列的活动，会伫咧台南遮，佮有线顶会有即个单雷先生的即个文学展览。伫咧12月，佮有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吼，世界文化赏的即个颁奖典礼。咱遮详细精彩的活动呢，咱大家吼伫咧即个Google 吼，甲找即个台湾罗马字协会吼，都拢找到遮个资讯。也是咱即马迄个图片顶头吼，有即个 QR code， 这 QR code 甲扫落去吼，嘛拢会使找到遮相关的资讯吼。好，安尼咱今仔日的主题咧，咱今仔日的主题要来讲即个台湾甲越南的罗马字运动吼，就是即个巴克勒发行即个台湾字报纸140周年，佮有即个越南的即个家庭报今年吼嘛拄好吼，这是越南头一份罗马字的报纸吼，即个用越南语所写的罗马字报纸。今年嘛拄好是160档，拄好甲台湾差20档。咱今仔特别来主讲人吼是咱国立成功大学哦，即个台湾文学的教授吼，周文教授，伊就是拄好是这方面的专家吼。今仔特别请蒋教授来甲咱分享这个主题吼。咱蒋教授嘛有一寡因为这方面的专家有一寡相关的这个研究吼。我也嘛甲这个相关的研究这个网址吼，我搭伫这个开讲学者各位若有趣味吼，嘛拢会使去开讲学者会使点咱遮有这推荐的阅读的这个研究。好，安尼咱接续吼，咱就把时间交互咱伟文吼，伟文教授，你再跟他点分享哦，再点分享。好，这个分享好。好，安尼我迄个 PPT 有看啊吼，有看到，有看哈，好，多谢主持人志婷嘛线顶的所有朋友呢，大家暗安兼早安大家平安咱今仔日呢要来讲台湾甲越南的罗马字的运动的一个比较
啊，即、个就像拄则一定所讲的吼，今年拄好巴克勒牧师来台湾150周年，嘛是伊办即个台湾字的报纸，就是台湾府城教会报140周年，这是咱台湾即部分吼。换倒转来呢，伫越南遮呢，因今年拄好是办越南字的报纸家庭报，即份报纸发行160周年早咱20档，早咱20档，所以呢，咱今仔日暗时呢，即个主题就是甲时佮甲友较快咧，毋若为台湾看台湾，佮为越南，为无共个国家、无共个角度翻头来看咱台湾，有当时呢，会当互咱搁较清楚，会当互咱搁较清楚的时这是安怎讲呢？我先问各位一个问题，咱先记伫心内。等甲我演讲煞，各位再来看讲我讲的有合理、有道理，还是无啦我会记得我伫大学的时阵我有读即个迄个叶兆德伊的台湾文学史讲这是第一本有关台湾文学史的专门的册佫是为较台湾人的角度来探讨啦内底又讲到咱台湾文学伫日本时代1937年去互日本人禁止用汉文禁止用汉文呢，所以造成咱台湾文学无法度来发展若迄当时日本呢莫禁止用汉文的时阵，台湾文学就会加进发展这是叶兆德作家伊的见解迄当时我嘛读了嘛感觉真有道理迄当时日本人若莫甲咱禁止的时阵呢，咱台湾文学应该就会真发展啦毋过后来呢，我就开始做台越的比较去研究越南了后我才发现讲毋对呢。我即摆主张我的见解拄好甲咱真有名我嘛真尊敬的即个叶兆德，伊的见解拄好倒变。我的见解是，迄当时日本来台湾，若虽禁止台湾人用汉字禁止台湾人使用汉文，颠倒咱台湾文学会较发展，毋若发展尔，佫会母语文学，就是台语的方向来发展台湾的文学。我即摆主张是安尼咱会当思考看觅有道理还是无道理。等我下暗就等下后壁才讲完了呢，咱再过来探讨我的即个见解是有合理还是无安尼啦即个拄则即个问题嘛内底嘛有牵涉到一个讲迄当时为啥我会想要为越南来研究来做台越的比较这嘛是就是讲迄个我读大学的时阵用台语写尾呢就伫真意外的情形之下了解到讲越南过去嘛捌用汉字尾呢因废掉汉字，规个改做罗马字。无当紧呢，因过去捌互法国殖民统治互法国殖民统治将近要100冬，但是尾因会当摆脱法国民族会当独立，毋若安尼，佫会当摆脱汉字，摆脱法文，变做用即个越南罗马字，正做伊的国语字伊的国文所以呢，我就对越南真好奇想要了解讲，为越南的现象呢，会当有啥物款的发现，会当互咱做参考，通好互咱来推动
台语文的即个网站啦吼。啊尾啊去研究了，发现讲哦确实诚侪会当互咱做参考啦。这嘛是为虾米差不多将近要30当前开始聊咧做台湾比较。这嘛是咱即摆我拢鼓励先台遮的学生吼，咱要做台湾的研究呢其实有当时跳脱透过比较研究呢，会当互咱更较清楚认捌咱家己台湾到底是爱安怎做较会好势这是咱即摆看即个相片呢，这是咱前几礼拜咱去巴克利牧师伊的墓的头前呢迄遐做一个感恩的礼拜感谢伊来台湾传教，搁来创造咱台湾字的即个遮尔赞，遮尔即个优秀的即个历史啦所以咱伫遐办一个感恩的仪式嘛发行，会使讲应该是第一届用巴克利牧师伊的人头像咱来发行一个纪念的钱纪念钱伊的正面这来咱看者这是咱今年做的即个纪念钱有一个茶盒一个茶壳做的盒内底底伊的即个纪念钱这纪念钱呢，伊的正边就是人头像伊后壁呢就是咱台湾府城教会报即个报纸的票头搁有加一个真正5块加一个真正5块安尼这是即个咱今年做的即个纪念钱咱这个有发行的顺序因为咱这是限量发行咱限量发行的即个这咱若是线顶的友志有兴趣呢只要甲咱台湾罗马协会赞助咱就会当来即个送即个纪念钱啦这咱连港嘛推出透过即个网络的即个做的即个无款的平台然后趣味的人会当踮网络买或者是甲咱台乐会来制作咱这呢所有的这捐款就是咱要作为咱今年扩大办理即个庆祝台湾罗马字文化节的经费咱台湾罗马字文化节，咱为2013年12当前呢开始来办理当时上早是由即个郑义玉牧师以后在世的时阵呢就招我搁有诚济一寡台语文的友志大家去探讨讲要怎来推动台语的白话文沿线着巴克利的精神搁有甘伟林因遮的人贡献，所以经伫2013年嘛拄好是即个甘伟林牧师发行即个甘字典100周年为迄当时开始呢，咱就逐冬除了中国肺炎较严重，迄当时暂停之外咱拢有逐冬来办理咱办理拢是以咱遮台乐会台湾协会、台湾笔会等等遮的民间社团家己倾钱出力来办理的这拢无政府补助的这拢是咱民间家己倾钱出力出钱出力来办理的这是即个台湾府城教会报185年来发行。我想咱诚济若关心台语文的友志，应该拢知影若是新来的朋友咱嘛当看者咱台湾第一份的报纸1885年就是由即个巴克利牧师来办理即个巴克利牧师为虾米要办即份报纸伊伫即个发刊书就是第一份的即个报纸头面顶呢伊嘛有讲到伊就讲可惜恁本国的字真恶，少人看会晓得，所以阮有设别面的法度，用白话字来印册，互恁正人看较快捌。咱毋通拍算，因为伊捌孔子字就是即个汉字，所以毋免学即个字，也毋通看轻伊讲是囡仔所读的。这是1885年巴克利牧师
伊就讲诶，各位安怎看？经过140冬，伊讲诶即句话，佫有效啊无？还佫做有效，还佫讲着咱台湾诶一个重点啦，包含今仔日台湾是安怎未建国，是安怎台湾还佫遐济人伫遐迷思讲伊是中国人还是啥物人？为啥咱台湾佫会当选出遐尼济无路用诶卡小诶立法委员？遐尼济出卖台湾遐糟糕诶立法委员？重点就是咱无文化诶核心价值。即个人巴克的牧师140当前就讲到咱诶重点啊，咱拢即个看轻即个汉字，包括即摆足侪台语界，嘛是呢，嘛是去看轻伊，甲即个罗马字当作是无路用诶，当作是是即个囡仔人在咧读诶。事实上，罗马字是足先进诶呢。罗马字就亲像即摆即个飞弹，人讲即个导弹啦，会当即个电脑引出 GPS 引出来即种飞弹呢。迄个汉字，迄就敢若是冲天炮呢。冲天炮射无100公尺呢，就乌白射尔呢。你若看咱台南咸水遐咧放蜂仔炮，迄蜂仔炮拢乌白弹尔呢。这导弹遮精密的飞弹，会当射几千公里，会当遐尔精密，遮尔现代，遮尔有这种即有文字学、语言学来看，遮尔优秀的罗马字，煞互当作是囡仔所读的。所以你也看，即个汉字的咒抓、迷惨的迄个，伊的即个台湾人对汉字的迷思啊，你看偌严重就好啊。这140当前，人巴克的牧师就甲咱点出来啊。结果咱即摆嘛是还拍袂开，咱真若无拍开，咱伫文化上无可能独立做主人啊！咱拢是瓦附伫中国文化、瓦附伫汉字的文化下面来咧思考代志尔。咱今仔越南，因的成功就是安怎？因跳脱汉字的思考啦，这就是今仔日咱的一个重点啦，咱来生呢，咱嘛要小讲者，可能有诶少数拄入门诶人，可能对着白话字、白话文到底是啥？咱简单小解说一下白话文过去咱伫读历史诶时候讲这中国白话文讲台湾诶白话文相对汉字来讲，用白话来写伊白话文伊有可能是中文诶白话文嘛可能台语诶白话文这是一般诶用词。但是若是白话字呢，这是专有名词白话字这是记咱台语，特别就是教会罗马的这套譬如讲下面这句什么号做白话字，和白话文有啥关系像这种的文字，这是专有名词，就是记白话字。白话字会当写台语，嘛会当写客语伫教会内底，伊嘛会当用白话字来写客语。嘛，客语的圣经是用白话字来写所以这个概念咱得清楚伫教会内底，早前真济拢也是用白话字的圣经、圣诗当然真可惜，这几年来呢，豆豆伫流失啦这是较可惜尤其即摆教会譬如讲我伫 FB 看到王宗尧台南神学院的院长呢前院长伊嘛讲到即个即摆教会长老教会内底真两难的一个现象真侪教会拢开始咧用，想讲要用北京话、用中国话来做传教的主要语言，希望会当吸引较侪少年的讲华语的人这就变成两派有真大的争论啦所以为遮就看会出咱台湾人文化上无家己的主体性。就是安尼你也看人犹太人会当用因过去已经断正去的犹太话呢搁来透过因为宗教的信仰，搁甲捡转来即个希伯来文希伯来话，咱搁捡转来但是咱台湾人呢，煞单放弃豆放弃家己的即个母语台语的圣经这是
足可惜的代志啦吼。咱即个有关白话字呢，咱线顶的朋友对这有趣味咱有两套册咱嘛做一个简单小解一下一个这是2011年台湾文学馆委托我遮来编的咱有甲即个白话字伊的相关的遮以前早前的遮相关文献来捡出来，甲文学较有关系因为这是文学馆委托所以咱迄当时有编一套5本为规务车的即个白话字的史料特别是台湾府城教会报这份刊物内底呢，甲经甲台湾的文学较有关系分做5个主题，有散文、诗歌、小说、戏剧还有翻译的文学，还有文化论述这5大主题有甲出版咱出版的时阵呢，有全白话字嘛有另外一个是汉罗有2个版本所以咱呢线顶的朋友呢，若有买当然即摆可能买袂到啦因为即摆绝版啦会当去图书馆找譬如讲伫咱清代图书馆，还是讲即个国家图书馆应该拢有啦因为这已经2011年已经真久所以已经有绝版，要买我困难除非去古册店买所以呢，咱后来呢，伫去年咱阁有出一本人即个台湾文学的金选集一本册这就是阁为进前呢，即套5本内底呢，咱阁甲拣出来，拣出人嘛是做代表性的，尤其是1920年代以前的台语白话字的文学咱甲拣出来为啥要特别讲是1920年代以前呢？意思就是讲，咱要比中国的白话文搁较早啦。咱拣的这文章拢就是比中国五四运动搁较早，要证明讲台湾的文学，特别是台湾的白话文学呢，毋是受到中国的影响，是咱较先颠倒是中国去受到咱的影响的这我等后壁会阁有证据，要讲中国受台湾甲越南的影响的啦所以这本呢台湾文学金选集，咱伫去年9月有正式出版这册也阁有啦所以各位朋友若有兴趣，会当伫网络，比如讲博客来博客来呢还是讲迄个金石堂因的网络的册店拢买会到台湾文学的金选集这内底呢，咱有分真侪主题，10几个主题咱若甲看的时候遐主题到真拢未退时行啦经过百外冬伊的主题到真来看，还阁足先进，还阁足进步啦。敢若举一个例就好啦譬如讲即摆真侪人爱即个饲狗饲猫爱有即个动物伴就爱主张讲袂使食狗肉，袂使安怎就足注意到这动物的权利啦人这百外冬前就有咧讲咧这百外冬前嘛有文章就咧讲这个动物精神伊的权、伊的生命权的问题所以呢真侪啦过来你像讲话这几年呢，咱这个市面上嘛有一个风气，一个潮流啦讲要翻译世界文学，甲翻译做台语文拢大家拢呛讲家己是第一个翻译的，其实拢毋免呛啦拢毋免伫遐讲啦。人伫百外冬前，咱的祖先就有做百外冬前咱的祖先就甲啥物辛德瑞拉甲翻做台语版辛德瑞拉的灰姑娘这甲翻做台语版，叫做即个土摊还是讲其他真侪啦。西方的一寡足经典的即个囡仔歌，人拢都有甲翻做台语的所以伫这本册内底，咱嘛有贴所以有趣味的人会当去买来参考啦咱拄则有讲到一个重点五四运动是受到台湾甲越南的启发啦
这嘛是好佳哉，我有去做越南研究啦。若无吼，嘛是拢去互中国啊骗去啊。尤其各位毋知各会记得无？迄10几当前，迄个马先生迄个马特首呢，马英九呢，伊做总统的时阵，讲有叫一寡即个历史老师啦，要修改即个课纲啦，伊课纲要修改安怎呢？我有甲注意，其中一项讲要特别强调中国五四运动对台湾的影响啦，要加强论述讲中国五四运动。才互台湾开始有新文学、有新文化，台湾拢受到中国的影响。这其实是啥？好笑的啦，碰风的啦。我今仔就要来甲突破伊即个假规啦。来，咱即摆来看卖咧认真讲啦，中国的五四运动迄叫做啥呢？较早我会记阮细汉被逼爱读孙文的汉民主义啊。较早联科拢会考咧，即个三民主义啊，我拢甲叫做汉民主义啦，汉民主义内底有讲到有一种人叫做不知不觉，嘛一种人叫做后知后觉啊，后知后觉啦。中国人就是后知后觉啦，后知后觉啦，安怎讲呢？人伊周边国家拢比较早白话文啊，伊是后知后觉啊。即摆刷单单讲要改变。大外宣啊，讲伊领导亚洲地区的国家呢，开始白话文呢，根本就无影。人日本嘛比伊较早，韩国嘛比伊较早，越南嘛比伊较早，台湾嘛比伊较早。来，咱即摆呢来甲看者举实例啦中国开始提倡要白话文，上有名的就即个单独秀啦伊伫1915年发行《新青年》杂志，开始主张白话文，了呢，有2个人就开始我主张，嘛做名，一个叫欧式，胡适，是欧式的，另外一个是鲁迅，这个欧式呢，伊是我国民党的啦，鲁迅呢是我共产党的啦。所以你也看古早呢，你若伫台湾受教育的，读历史课、国文课，若讲到白话文运动，一定介绍欧式，绝对袂讲鲁迅，因为欧式就国民党的鲁迅就共产党的所以你若是伫中国读册的呢，一定拢讲鲁迅，这2个是因的白话文的等于代言人啦，上早开始白话文的啦，各位。欧式开始第一篇的白话文，恁去甲查，叫做《文学改良注意》啦。1917年啊，阮阿公就比较早出世啊呢。爱这后知后觉无，有后知后觉无？你也看鲁迅啦，1918年才开始白话小说，叫做《工人日记》啦。1918年呢，比阮阿嬷较晚出世呢。阮阿嬷嘛比较较早呢，你看一个1917，一个1918，咱当时办报纸，1885年呢，1885年咱就办报纸呢，因当时才开始办白话文的杂志，1915年呢，你看查几档就好啊，查30档呢，过来，咱过来甲看者伊即个。我用这个拄则讲鲁迅啦、欧式啦咱莫讲叫巴克勒来甲 PK 啦你若用巴克勒牧师甲鲁迅 PK 迄敢若用牛刀咧刣鸡仔囝咧毋免出动甲巴克勒牧师啦，嘛免出动甲甘威廉牧师啦咱着出动咱先代。第200牺牲的教授叫做林茂生教授，来甲即个欧式佮鲁迅2个人比，就会使啊啦这是咱先代林茂生教授，咱台湾落马协会、台文笔会，佮咱法基台语基金会呢，真侪只本土社团呢，即摆拢
主张甲3月11林茂生教授受难迄一天，就是迄个国民党因遮诶人呢，共掠去迄一天呢，成做咱台湾诶新诶台湾教师节啦。台湾若有一天真正会当甲3月11定做台湾教师节，这就是台湾正港诶独立建国诶开始啦。咱来甲看林茂生教授甲乌色鲁迅咧比较啦，这林茂生咱有甲整理做8大世界第一诶记录啦，第一个台湾人爱读日本东京大学读册留学，第一个伊嘛捌做过迄当时诶高山同学会，就是台湾同学会诶第一任诶会长过来伊嘛是第一个留学美国摕到铁学博士学位诶人过来呢，伊伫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杜威教授伊指导诶第一个台湾学生啦即个哥伦比亚大学诶教育系伊伫遐读伊伫遐读诶时阵呢甲乌色呢是学长学弟诶关系学长学弟诶关系，因两个呢拢是由杜威教授来指导诶啦但是呢，你敢知影因两个偏偏共一个老师，共一个大学，共款伫遐读博士，结果送赢，咱林茂生赢，因为乌色伫遐读几冬呢，博士读10冬啦，读到强要未毕业啦，林茂生呢伫遐伊去美国哥伦比亚大学，伊本来要读硕士尔啦，尾呢，因老师看伊太优秀，讲无你搁加留来读博士啦，所以伊硕士、博士两个尾拢甲摕起来才开2冬尔，2冬摕到博士啦，硕士、博士拢摕到啦等于伊诶博士敢1冬尔，乌色爱读10冬呢。各位，咱若用量化诶角度来甲比安尼送较厚，当然嘛较紧结业诶人较厚差几倍，上无差10倍啦，也就是讲咱若为量化诶角度来甲看呢，林茂生上无比乌色优秀10倍啦，伊诶学问上无加80倍啦结果呢，遮优秀诶人安怎去互国民党甲杀死乌色咧思想好啦受到蒋介石诶重视伊做甲做北京大学校长做即个中央研究院诶院长。会使讲是学术界上悬诶公营诶荣光死了呢，后乌色诶纪念馆有乌色诶国小伫遐纪念。结果呢，咱诶林茂生去互暗杀，死伫底，拢无人知。到阵国民党拢无公布嘛，毋捌回死底，搁伫遐摇摆伫国会内底摇摆试出，对无？你看即个政党，敢阁有需要互伊存在伫台湾所以你也看，这个林茂生迄当时遮尔优秀呢，人伊结业的时阵，杜威本来是要甲留咧美国教册，伊就讲这呢恁美国呢，America 呢，即个人才济啦，太济咧，但是阮台湾呢，需要我转来，所以伊选择转来台湾，继续做教育伊伫台湾教过真济学校，包括中营、中学，阁有咱成功大学，伊嘛是咱成大第一个台湾籍的教授伫成大负责教即个英文、甲德文、日文的科学因为当时成大算是高工的工科，以工科为主伊是第一个台湾人的教授伊嘛是担任成大图书馆的馆长、创馆的馆长，做到10冬做10冬过来，伊的博士论文就是写台湾的教育议题啦。伊咧探讨讲咱的教育要安怎会当改善、提升台湾的即个教育水准伊原文是用英文写伊的即个原文呢，
原稿呢，即摆个收藏伫清代的博物馆内底。最近呢，咱线顶我拄则看到咱迄个林准玉林长老呢，嘛有甲翻写做台语版啦，未来咱嘛会出版这台语版伊的博士论文过来呢，伊毋若教英文甲德文呢，伊嘛主张用台语文呢，伊嘛延续着巴克勒牧师的精神，伊家己嘛真侪作品是用台语白话字来创作，用转落的尤其呢，咱来看伊的即个我遮拄无看到伊的第一篇遮啦伊的第一篇的作品日本消息1908年1908年伊去日本留学的时阵，伊就用白话字来写刊登伫即个台南教会报啦。1908年你也看1908年甲即个即个鲁迅1918年呢，咱林茂生早伊10冬呢，咱就用白话文来写作胡适呢，伊嘛林茂生慢9冬呢，林茂生比早9冬就开始用白话文来写作呢，而且佫比较早结业呢，你看加优秀10倍呢，结果呢，遮优秀的人去用暗杀，互杀死这胡适伫遐吃香喝辣当然胡适、鲁迅因两个对中国有贡献，迄因兜的代志，咱无甲否定伊对中国有帮助、有贡献，对中国白话文改革有贡献。毋过，咱台湾林茂生也好，还是讲像巴克牧师，因对白话文贡献阁愈大结果咱台湾的教育拢无咧教，台湾的历史课本、国文课本拢无咧讲遮个代志甚至真侪台文系嘛拢无咧讲遮这是足可惜的代志所以这几年呢，我拢伫清代遮，咱拢会去讲到这呢有的人可能会讲好啦，准讲咱白话字比中国较早啦白话文比中国较早啦咱要证明讲即个中国因的语文改革，因的白话文运动是受到台湾的影响，对吧？咱即摆已经初步得到证明台湾比中国较早，好，这无问题。有的人一定佫甲质疑讲曾教授你拄则讲中国受台湾影响，要怎证明？好来，咱即摆佫来证明一下各位，恁会当去即个中国用一个叫做百度百科啦，百度百科啦百度百科就是 Wikipedia 的中国版啦。咱知影中国因是言论管制的国家，你袂使黑白讲的啦。伊无爱互因的中国人使用维基百科，因为维基百科呢，全世界拢会当去甲改你会当去甲写你若写 A 写 B 拢无要紧伊就是讲，互你家己去写，互伊显出无共的言论嘛无要紧但是中国因无要安尼做。中国呢，因的维基百科拢是爱共产党监看过、批准过，才会当出现的啦。爱符合中国共产党的利益，伊的史观才会当铺起所以我有先甲截图起来凡说你即摆去找即个书条，凡说用台条的我无搁遐试看嘛，你会当遐试看嘛，看搁找有无啦这前几年我也找中国有一个文字改革的先辈呢，叫做卢壮章啦卢壮章伊汉字是安尼啦卢壮章你也看卢壮章是啥物人呢伊遮有写咱放较大，伊讲卢壮章汉语拼音首创者上大声来推崇即个汉语拼音的人中国共产党认可认定的呢
福建东莞诶人，清末学者啦，创制中国七音新字、中国文字改革诶先辈啦。这毋是我家己甲封诶呢，是中国共产党嘛，甲肯定诶，甲封诶呢。中国文字改革诶先辈呢，罗仲中，福建人，福建东莞诶人咱过来看伊讲伊只有介绍，伊讲个人诶成就啦伊讲呢伊捌参加翻译华英字典伊呢咱顶头只看，伊讲伊呢捌伫新加坡学英文啦，3冬后呢，就是1879年转去厦门诶古龙寺教即个华人英语，佮教外国人传教士华语伫遐伫教语言，做语言诶家教老师啦伊嘛有参加翻译华英字典过来呢，伊伫1892年呢。伊家己创造诶汉字拼音方案诶中国七音新字编做册出版啦，一目了然心解啦，这是中国人编诶第一本拼音诶著作，一目了然心解这个一目了然心解呢，为什么伊会有这个 idea， 这个概念是安怎来？你来看伊则佫讲伊后来呢来到日本占领下诶台湾。受到改名影响，采用汉字偏旁的简单笔画，写成中国七音新字，有声母25个，韵母102个，巴拉巴拉巴拉所以你看，伊来到日本占领下台湾等伊来台湾考察啦，了解讲台湾人是安怎用安怎用即个卡那，用安怎用日文所以你也看。是安怎罗仲中会开始有即个拼音文字的改革？两个，第一个就受到传教士的影响，伊开始学白话字，过来，因为伊感觉讲中国人莫完全用白话字，爱甲改变一下，所以伊就来台湾观察台湾人就迄日语啦，因为台湾较近嘛，伊若要去到日本爱开较侪钱所以伊就来台湾观察讲台湾人是安怎用日语？日语咧卡那是安怎用？所以呢，伊就为这卡那啦，摕到一寡 idea，拄开始用伊诶创造诶七音字迄种七音字就类似啥？类似即摆大家捌诶即个波泼猫啦，简单讲就是安尼啦。波泼猫就是迄个时代中国人因无想要用 ABC， 因感觉 ABC 甲汉字差伤济，所以因就模仿日本迄个卡那。甲用即个汉字偏旁甲变做波泼猫啦所以波泼猫的即种概念上早伫近代第一个就是即个罗仲中啦这是中国的百科百度百科内底家己记载，咱拢无甲冤枉着所以咱讲即个罗仲中确实是受到台湾的影响嘛。罗仲中开始伫福建开始推动了呢，才传去到北平、北方遐嘛有一寡人伫北京遐嘛有一寡人，像讲王照，因遮诶人就感觉讲罗仲中即个主张嘛真有道理呢，所以伊嘛开始咧发明一套伊诶类似即个波泼猫安尼啦然后开始中国各地各省份的足侪人嘛开始伫遐研究啦即种情形就亲像啥？早前咱台语界嘛是安尼虽然研究，虽然罗马字，甚至嘛有造字诶，足侪种诶啦，几百套诶啦。中国迄个时阵嘛是几千套都有大家人嘛拢想讲，免咱来改善即个汉字，嘛足侪种诶啦。是尾后来呢，国民党因推翻满清了，因佮组成即个教育部。因尾嘛，佮开几十档诶时间去整理、整合，伊诶国语推广委员会开始整合，尾呢，才选出、才投票竞出即摆咱伫用诶波泼猫啦，是安尼来。即个波泼猫呢，因为迄是国民党因创出来，所以呢，中国共产党有要甲用无，袂愿甲用啦。所以国民党来到台湾，伊就
用宝泡沫这套，中国因无用宝泡沫，中国建国了呢，因直接用汉语拼音，因伫1957年的时候后来因就改罗马字啦，所以哪一边一国啦，中华民国用宝泡沫，中华人民共和国就用汉语拼音是安尼来的，因为迄当时共产党用这个汉语拼音罗马字嘛，所以呢，蒋介石就袂愿用罗马字，对罗马字就足扣分呢，所以就开始禁止。所以你也看，为1950年代、60年代陆续呢，教育部也好，中央也一直拢就是发文叫教会袂使阁用即个罗马字，就是安怎？因为因感觉你用罗马字，这会甲中国共款，会行拼音的路线，因就甲牵做伙，包括早前呢。红皮圣经会用没收，其中原因嘛是伊用罗马字，因认为这甲共产党的拉丁化运动有关系，所以呢嘛拢甲禁止大概是安尼好，所以这就是咱拄则印证着我讲的就是讲其实呢中国的白话文运动是比台湾较慢啦，毋若比台湾较慢。伊嘛其实嘛比外人较慢的这等一个插曲这呢，这是咱清大林茂生教授的铜像这是伊的学生马学坤等真侪人呢，因一群人大家捐钱做一个铜像送互学校结果呢学校这是到1990年代送的但是咱知影学校拢加足保守啦，早前呢，遮个学校的高层呢，你若毋是国民党的伊若无就是甲国民党关系足好的啦，拢毋敢去得失着国民党啦，所以呢，学校送这铜像，校友送这铜像，互学校了呢，学校也毋敢甲公开摆出来，这是拄好进前10几当前，又办这个270周年，才甲请出来尔。活动煞，就搁甲请倒去对，请倒去地下室关禁闭啦，搁甲关伫地下室内底伫迄个储藏库伊讲好听是讲校史室啦，迄校史室其实就储藏室嘛，就关伫遐啦，实在是足无理啦，颠倒呢，你也看这个就是啥呢？鲁迅啦，这个鲁迅的铜像囥伫倒位？囥伫清大校门口啦，这当时囥的，这是较后来，就是马先生、马特首、马总督马英九伊做总统的时阵呢，调工就叫教育部要求清大呢，甲这个呢踩伫这个清大校门口。为什么要甲鲁迅的铜像踩伫清大校门口？鲁迅伊甲咱清大完全都无关系甚至鲁迅过身的时阵，清大都还未成立的，伊甲咱清大或者甲台湾完全无关系采这个铜像是要创啥？目的就是要做文化的统战啦。因为清大是第一个国立大学内底有设台湾文学系就是设伫咱清大。嘛是上完整，人上济，嘛是上支持台语的，就是咱清大台文系。伊调工要甲你囥一个鲁迅，意思是讲台湾文学就是受到中国五四运动影响，就是受到五四的这个鲁迅的影响所以调工囥一个所以你也看马英九这个人呢，伊违背蒋介石呢，这你若伫蒋介石的时代，你抱鲁迅是用掠去关呢。伫蒋介石的时代呢，因拢是铺这个乌色的呢。你若是铺鲁迅互掠去关呢，你像讲阮清大有一个教授张良德教授，伊早期呢伫台湾中文系清大中文系伫遐教册的时阵呢，因为伊有教着鲁迅，嘛有教着台湾文学，结果国民党要掠人，好佳哉呢。伊骹底抹油紧选有成功，紧走去日本，绕跑去日本，无有掠的，无若迄个掠的可能关甲头毛生杀母，无就是跟我扁掉伊
哦，所以你看这国民党遮有含啊无含啦吼，诶，好啊，我看啦有迄个苏时珍吼，敢若有，敢是有问题，还是若问题，恁会当先拍伫即个拍字吼，会当拍字定迄美食一遮，吼啊，咱等下我会留较济时间，互逐个来 Q&A 啦吼，诶，若问题你会当先拍伫即个美食一遮吼，好啊，这是即个声带脑神即个当上啦吼，啊，这是足无合理啦，所以我即摆是要搁你已经连续几若当吼，啊，要求学校呢爱甲脑神的当上请走啦吼。过来，咱继续这是即个林茂生伊的一寡手稿吼，过来伊的即个博士论文吼，英文版甲台语版吼，这是即个上帝是爱吼，这伊即个林茂生伫哥伦比亚大学读册时阵呢，遐一个即个 Riverside Church 呢教堂呢，请伊第字吼。伫个窗仔门顶头呢，伊有写汉字，上帝是爱，这就是林茂生所写的包含林茂生迄个时代，伊嘛提倡台英的比较譬如讲台语俗语安尼讲，英语安怎讲，像英语俗语安怎讲，台语安怎讲，伊嘛真早伫即个报纸杂志，就拢会写遮个物件，促进即个台英。即个会使讲算是台英的双语国家的上早的开创者啦，上早的即个台英的双语国家的开创者过来早前呢，有关即个白话字就讲伫即个巴克勒牧师开创着即个白话字以后呢，出真侪牛人啦咱这今仔时间以后，我敢点一个尔除了林茂生。过来像讲蔡培慧，因迄当时嘛出这10项关键几本的白话字的即个散文评论文化评论的册伊嘛讲着伊讲本岛人拢共有360万人，仅才差不多20万人有学问，敢毋是真少吗？这是啥物原因呢？一项是咱家己袂晓看学问档。一项是说法的人无有10分的诚心，还阁一项就是要学学问的文字言语太干净，非常学得学啦。这是即个1925年的时阵，嘛是100当前提出来这呢到今嘛是还阁有效呢到今遮个迄落100档的嘛是改善无偌济这嘛是互大家当做参考过来，接下来呢，咱就要来讲好，咱拄则讲的这是台湾的部分啦越南呢，咱即摆来看者越南伫倒位？伫遮坐飞行机差不多2点半钟至3点钟就到离咱真近甚至呢。各位，恁即摆若伫台湾，你伫台湾要食着越南料理嘛，足普遍的呢。比你要拄着原住民的料理佫较简单你伫路林伫市仔内底呢，听着越南话的声音，比听着原住民讲话的机会较悬啦。因为呢，即摆过来台湾，还是讲来台湾读册、来台湾拍工的这越南人呢，差不多40-50万人差40-50万人。越南人甲越南人斗阵100%一定会讲越南话。咱台湾原住民甲原住民斗阵会讲原住民话无几个啦。那有可能阿公阿嬷伫山顶较会讲尔。少年原住民逐个拢嘛讲中国话所以你伫台湾要听到越南话的机会，比听到台湾原住民的话的机会佫较悬啦。这事实的所以各位尤其咱因咱这是山顶真侪海外的台湾的乡亲恁若倒来台湾，恁会当甲注意甲观察，看我讲有影无影你像讲咱仙台原住民几个？无几个无几只猫越南学生几个？250个咱仙台敢若一个仙台就250个越南学生
因为我即摆是越南学生诶社团，因有一个越南学生会社团，佫做活泼诶，逐学期拢办活动咧，我是做因诶指导老师啦，颠倒咱成大啊种其他学校啦，原住民有做活跳办原住民活动无？足少诶啦，非常少啦，好，这是即个越南这是越南诶伫遮越南古早呢，因受到捌互中国统治过，尾啊因独立了呢，因真久长诶时间嘛，拢会用汉字啦，比如讲像这因古早诶读册啦，伊著爱读即个汉字按细汉，你若想要做官啦嘛，著爱读四书五经，像这就是因诶较早汉字诶册，边仔呢，伊这边仔呢，这个有这细字诶即种这是另外越南因叫做字南字啦，字南字弄嘛字南字类似咱台湾诶歌册用汉字来写台语迄种模式，越南叫做字南字你古早越南人伊用要读汉诗、读唐诗嘛会使呢，譬如讲像这啦，静夜思，你看像这呢。伊讲上殿明月光，耳铁地堂霜，孤岛望明月，地道对高峰。古早越南人伊要读李白的诗嘛是会通嘛是会当押韵这呢，毋是干台语会读一尔所以过去真侪人，尤其老一辈拢讲用台语来读古诗上适拍，上解押韵。这表示古早唐朝时代呢，伊的官话是台湾话。毋对啦，这其实毋是安尼啦，这其实有机会咱再来讲这啦，迄是媚书，其实毋是，迄是红市民文化市民的卡热，红文化市民的迄个记号啦，捌红市民过记号啦，这有机会咱再去讲啦，过来像这呢，早前呢越南呢，类似咱台湾的歌册用汉字去写越南话，你要用越南的方式去念像这呢，这就是字南字像这呢，看起来这字呢，足像汉字，毋过佫毋是这就是字南字啦。你要用越南话咧发音啦像讲这呢，这个湛蓝中改外搭，子带子面巧人结鸟，在瓜木木未肉，引调中体马刀对龙这个越南话这个字南字。这是越南古早类似咱台湾歌册安尼，爱拢6字8字，因叫做六八体的写法，伊就是无甲中国共款，中国拢是5字无就7字，伊调共我就是无甲你中国共款，你有5字有7字，5甲7我就袂瘾用，我就要用6字甲8字，所以我叫六八体，安知所以咱越南人会当独立建国，毋是无原因的咱有气魄有骨气对无？这就是咱台湾欠缺的所在。所以咱台湾若无加强家己的骨气，加强家己的文化的自信，要真做久长佮独立的国家，真学啦。这是这个越南的古早历史背景像这呢，像这是因呢，这个越南早前呢，打败这个乾隆皇帝这个越南的国王，因的皇帝啦叫做阮惠啦，阮光中啦所以你看伊写的诗啦这就是迄当时呢，乾隆皇帝号称讲伊十全老人伊人来发动10大这个战争拢拍赢，其实呢，其中一场来拍越南其实是拍输啦。拍输走赢啦，乾隆皇帝是拍输走赢啦，拍输走赢，伊袂使讲伊输啦，伊敢讲伊赢，伊走赢，但是伊无写迄个走啦，伊敢讲伊赢啦，所以历史册咱较早读的历史册，拢讲啥物？这乾隆去拍安南，去拍越南啦，共架死了啦，就准拄煞啦，就班师回朝，其实无影，因去越南拍输啦，这我若无去做越南研究，我嘛毋知。你若读中国册，伊都一定拢讲越南拍输，其实都无影。
越南拍赢，今仔越南若拍输，早就互伊实名通知啊啦。就是迄当时乾隆派20万的大军要拍越南，拄着越南，迄当时有西山条，就是即个五惠长少年敖小健、敖小拍，哦，伊就带领越南人起来抵抗，其中上关键的战场伫对呢？就是区东大，伫即摆越南迄个河内有一个东大迄区呢，遐即摆变做宫中的纪念公园啦。遐是古战场，遐呢，乾隆皇帝派来20万大军，差死一半啦，差10万人死伫遐啦，遐尸体拢待伫遐，所以遐呢真悬敢若有一个条山轮安尼传说下骹拢待迄个较早清国兵啦，因着战死伫遐嘛，所以关键就是越南拍赢了呢，因只要偏仔蒙会转去啊，就无法度占领越南嘛，所以乾隆皇帝当下伊讲袂落啊，伊袂当讲我拍输啊，当下伊就后讲我拍赢，毋过呢，我无想要甲因占领，阮足仁慈的，袂想要占领越南我甲假死一下尔，甲扇2个喙皮假死，伊就甲即个救饶命嘛所以我就讲我仁慈的皇帝啊，我就莫甲伊计较准女煞我就班师回朝，这个中国讲白贼啦，其实伊是拍输啦。这越南历史拢记载啊，因安怎赢，伫对拍赢，拢有记录啊。中国当然毋敢讲这闹开台啦，所以中国人讲白贼，这是自古就拢安尼啊，伊的天性就是安尼。咱台湾人爱注意啦，这迄当时光中皇帝呢，伊就写这首诗啦，伊就用字南字写，伊这做这个光中皇做气魄的，伊就是袂高见用传统的汉文的。文言文无爱啦，因为越南古早用汉文文言文伊是越南皇帝内底少数有2个是无爱用汉文的伊用字南的其中就是五惠宫中一个这你也看，你要看卖看我看无，为有为无啦伊咧第一句讲丹州地独在，丹州地典章就是讲甲这清国兵拍转去，通好保留咱老长头毛的风俗习惯过来保留咱甲喙齿做乌的文化习惯、风俗习惯这古早越南圆老长头毛喙齿会做乌，因感觉做乌较水对喙齿呢较有帮助、较健康啦这是因古早的想法啦过来。这个越南呢，为10世纪独立了虽然建立家己封建王朝，毋过呢，大多数拢用字南当然大多数拢用汉字啦敢若少数，就咱拄仔讲光中皇帝伊要用字南，但可惜伊在位无几冬就过身去罗马字当时开始，差不多甲咱台湾差不多同时代啦因是16世纪尾17世纪初。开始这个罗马就开始出现像这是第一本的这个越南密码啦越南话、拉丁话密码啦个葡萄牙话对照三语对照1651年因第一本的字典越南罗马字的字典1651年但是这少数就到位伫用尾呢开始。有报纸，就是1865年家庭报，家庭报啦家庭报这个家庭是倒位呢？家庭伫啥物所在？家庭就是即摆胡志明市啦，古早名叫做家庭嘉定家庭报伊的主编，伊的创办人就是。张永基、曾民基张永基这嘛算做名诶高人这是伊出世伫这个越南南边叫边界一个所在出产真侪椰子这个张永基呢伫遐出世这是法国人为了肯定伊的贡献伊的才情有。用一个伊的纪念出世的纪念碑
这过身了呢，伊待伫倒呢？待伫即个即摆胡志明市第5军伊个旧厝遐即摆伊个一个逝世住伫遐因真侪后代拢搬去外国，特别是法国拢移民出去即个伊过身是即个纪念堂，即嘛是法国人进前呢法国伫遐的时阵呢，甲伊起的一个纪念堂肯定伊的贡献这是伊的铜像这是伊的即个18文豪之一啦伫1873年迄个时阵呢，法国已经来到越南南边因伫遐时阵呢，因就开始统治南越法国统治越南，毋是一困头就甲越南全部拢统治先为南部了，才开始拖到全越南啦到1885年了，才全越南由法国来统治即个法国统治的时阵呢1873法国因选即个全世界18大文豪啦其中一个第17号即个呢，这就是啥？就是张英基啦。就是讲，伫法国人的心目中，因感觉讲即个张英基呢是唯一亚洲人内底唯一会当入选18大文豪啦。当然这是为法国人的角度啦。剩的遐拢是西方人唯一的亚洲人就是张英基啦。你看袂到啥物乌色，乌色迄种级数还无够啦。唯一会当入选的就是张英基。张英基呢，伊本身呢伊写百几本的册伊本身用27种27种的语言伊细汉呢是伫即个天主教的家庭甲伊饲大汉教会内底嘛，感觉伊有语言的天分，所以自细汉就甲伊训练安排去读即个翻译学校就是学足侪语言，后摆要互伊做翻译是安尼所以呢，伊伫迄个时代，伊就即个对着外文嘛真够真优秀会用27种诶语言为什么伊要办即个报纸呢？为什么张英基伊要办即个报纸？这嘛是有一个故事啦就是咱知影19世纪尾的时阵19世纪后半期呢，迄当时法国来到越南，因想要甲越南摕起来做殖民地，当然伊就找足侪借口啦就开始两边有冲突当时呢法国伊就借口讲因的传教士去互越南抬死，越南人抬死就开始要相战越南战输所以就要求爱割土地互因做即个殖民地当时越南的最后一个朝代就是五朝乱朝五朝呢因就派即个外交团要去法国巴黎遐，甲法国的即个皇帝谈条件免割土地来赔偿就对张英基伊就是迄当时对团去的翻译伊负责做翻译伊去因即个外交团去完成任务了，因就先选伫法国过来欧洲各国呢行看看这张英基就发现讲迄当时的欧洲也是好，也是讲法国也好呢，为什么加进步因为因遐人逐个人拢有法度读报纸啦，大人囡仔拢有才调读报纸，因为伫迄个时阵欧洲因已经印刷术的关系报纸已经足普遍啦，足流行所以呢，伊发现讲是安怎凊彩逐个人有法度读册，因为迄字太简单了，罗马字足简单无像越南用汉字也是越南字拢伤难，所以伊转来就决心讲一个国家若要强教育爱重视啦，爱普及啦教育要普及，就是爱安怎文字读写文字爱简单好用
所以伊就感觉讲用汉字用迄字男字拢无路用啊，无效。未来爱行罗马字的路线，所以伊就想讲要办这个家庭报，这个报纸。迄当时南越是法国已经法国统治的占领啊，本来这个法国的这个总督呢，本来看这张永琪我翘翘啊，要邀请伊来做官啦，爱甲拒绝。伊讲我对做官无兴趣，毋过我对办报纸有趣味，敢会当拜托总督，无你互我办报纸的即个的牌，你发一个牌，同意我办报纸，我对这较有趣味。尾啊，即个法国总督呢，就感觉讲好啦，无既然你无兴趣做官，你要办报纸会使，就发即个牌互伊，所以伊就安尼开始办即个家庭报即个越南第一份的罗马字的报纸，就为安尼开始。即份报纸呢，当然法国迄当时嘛有条件啦，就是讲你这个报纸呢，袂使批评我法国政府啦，袂使甲我批评啦。阮若有啥物公告证明你要帮阮做宣传所以呢，张永琪伊有同意，有答应。伊讲好啦，安尼会使啊，因为我若无同意，我就无法度办这个报纸，所以伊有答应所以呢，伊这份报纸有两个特色，一个就是迄当时的法国的政府的政策伊就配合甲用做越南话甲写出来另外一部分呢，就是越南学的建立啦，越南的文书地理有关越南为即摆角度来讲，就越南研究的物件，伊嘛会做伊去探讨越南语、越南文化、越南历史也是讲甲一寡较古早越南汉字的册，一寡经典的物件，甲翻写改写做越南的罗马字所以就两部分。所以呢，这个为什么张永琪目前呢，伫越南呢历史界呢，对有两边无共的评价嘛是安尼。那越南共产党对伊评价较负面啦，讲你这个替法国殖民者讲话替做政治宣传所以甲列做这是反动的分子啦。毋过另外一边，特别是较南部的这学者呢，拢是较支持张永琪，因感觉讲张永琪对着推动越南研究是有帮助的伊迄当时配合法国的即个政策做宣传，迄是不得已的伊若无安尼，伊无法度办即个报纸所以你若南部的学者，一般拢是较支持张永琪啦你若北部，特别是共产党的，就拢较反对张永琪就变成有相同即个无共的评价是安尼这是即个有关张永琪的部分啦除了张永琪呢，嘛佫有真侪相关张永琪算较早期啦算真早，1805年真早就开始但是拄开始呢，并无得到足大的即个回响即个响应就讲拄开始越南人一开始咱袂当无法度接受莫讲越南人啦，敢咱台湾人平平台语家就好即摆会当接受用篆字书写的，嘛是少数呢。大多数的人嘛是感觉讲得用汉字，拢汉字的秘书这什么世代21世纪呢，佮足侪台湾人感觉台语就是要用汉字写所以你也看，迄个时代，巴克勒牧师也好，也是讲越南的张永琪也好，因徛伫100年前。伫看迄个代志，因是拢看足远的咧，看几若百年后的发展咧，因咱看透100-200年以后的代志但是若为越南的历史来看，早晚啦，咱台湾早晚只要莫去互中国借去啦惊罗马字是有机会啦咱过来甲看即个越南呢，除了张永琪的家庭报，佫有像讲即南方杂志啦另外一个南方杂志按早期的这个报纸呢，有一个特色，因会有变通啦后汉像这南方杂志有汉文版，嘛有法文版，嘛有全罗马字的版本像这呢，
的罗马字版本这个罗马字版本嘛有法文的，嘛有汉文的。因为伫迄个时代呢，还阁足侪人看有汉字嘛还有袂少人会晓法文所以因会有变通，伊会三种拢会有啦当然尾豆就是讲专对罗马字愈来愈侪啦这是范景范琼范景呢伊所主编的即个杂志这个范景呢，伊嘛有讲啦伊嘛是通译学校伊算是较后辈甲张永琪来比，算加足后辈的这是算20世纪越南的罗马字发展呢，开始布印是19世纪就家庭部遐开始布印，毋过要真正开始会较大的发展呢，树画愈发愈大，是20世纪以后的代志就像讲这南方杂志啦，还是讲较后壁咱讲的东京艺术，还是讲这个黄文英因遐的人20世纪以后开始有较大的进展这个张永琪呢伊伫1931年南方杂志第164期伊就安尼讲伊讲用外国话来替换本国语呢，定定有安尼情形借用别人的语言，就会互别人的思想来影响借用人的文学，嘛会互人的风俗习惯来影响我巧的若拢学外国话，对外国人行，安尼想来领导咱的国民。群众若无领导者，就亲像咱人无头脑，国家要哪会久长这你看，这是真有代表性过来伊讲总共一句呢，国学袂使脱离国文若无国文，就无法度成立国学。咱越南国过去无应该用汉字建立国学，未来嘛无应该用法文建立国学。咱越南国要建立国学，就要用越南话较对，就是越南罗马字啦。这是足经典的，关键伫遮啦20世纪的这越南的知识分子愈来愈侪有这个觉醒，相对呢，咱台湾少数有毋过大多数拢无觉醒啦。毋若20世纪初遐知识分子无觉醒，到这嘛共款。你也看平平台语界内底，主张未来爱用全罗马字，有几个嘛无侪呢？大多数嘛是咱台湾罗马协会，还有咱成大遮较会主张尔。大多数嘛是拢用汉字还有对教育部，对即个中华民国外来政权伫遐行，对伫遐咧用全汉字咧书写的。你也看人越南是安怎人尾来人改变，越南话变做国语。越南字变做国语字，人就是有这个气魄，有这个价值，有这个远见啦。咱台湾就欠缺这啦过来像这另外像个黄文英袁满民伊嘛发行几啊种的杂志比如靠名《东洋杂志》东升杂志东洋杂志这嘛是因就组织这个翻译会。甲一寡重要的法文、汉文呢，也是讲越南文呢，甲翻做罗马字嘛经营印刷厂，做主笔主编发行真侪只的杂志但是足可惜，伊迄当时呢因为要发行这要印册啦，也是讲要做这事工呢，爱开足侪钱的伊迄当时呢，为着要倾银两。倾钱倾经费，所以伊走去对，伊去辽国辽国拄仔伫越南的边去找看有金矿无啦，要挖金就是讲听讲对有挖金有金山会当挖，所以伊就想要找看有无，结果呢尾死伫辽国这足可惜的所以咱即嘛共款呢咱即摆你也看。咱台湾罗马协会，还是讲台湾笔会，还是法基基金会，咱遮要办活动啥物，嘛是爱家己出钱出力呢，大多数经费拢是爱家己请的尤其咱嘛有办即个台湾字，
吼，即只咱嘛先煞宣传吼，咱台乐会、笔会啊，个发起基金会有共同发行一个台湾字的杂志啊，这呢，那欢迎咱大家会当来投稿啊，嘛当欢迎大家来赞助啦吼。过来，华南有一个真重要的，就是东景艺术，东景艺术，这个东景艺术呢，伊是伫1907年啦，咱时间有限，我想我着，先伫即个1907年华南有成立一个东景艺术，伊这就是要模仿日本的庆应艺术，伊要提倡即个新的知识、新的教育因就成立即个东景艺术即个东景艺术会当甲咱台湾呢，他1920年代台湾文化协会来做一个比较啦东景艺术呢伊伫迄个时代嘛引起真大的响应真侪越南人呢受到影响开始投入即个即个反对法国殖民的这个运动所以后来呢，法国呢就甲伊禁止，法国统治者甲伊禁止所以成立无甲一冬，就希望强迫爱关门这是一寡主要的人物但是自从即个东景艺术了呢就愈来愈侪越南人因感觉到即个罗马字的重要即个东景艺术呢伊主要的大概活动内容大概是即几项这呢甲迄当时的即个台湾文化协会有淡薄仔类似甲古早1920年代台湾文化协会小可类似不过呢两个较大的差别就是讲对着即个罗马字的提倡甲即推崇呢，越南较顶真较认真咧推崇台湾文化协会呢，敢若少数像讲蔡培慧啦是讲林献堂因某啦少数有咧推崇，对着大多数的知识分子呢，拢感觉讲无用日文就好无用汉文白话汉文就好咧无遐重视讲就爱用罗马字啦这是较可惜的咱来看一下相片，这是即个越南东景艺术古早就是即个所在，当然即摆已经拢改变啦即摆拢做店面伫卖物件这是迄当时因的教材拄则讲着这台湾文化协会呢这会当互咱台湾来做一寡比较啦这是台湾文化协会迄当时大概做的一寡工课迄当时咱台湾的知识分子呢伫遐探讨到底是要用对一种足侪种的心头掠袂定啦即个但是相对来讲呢，越南呢因的强势愈来愈明显，就是愈来愈侪越南的知识分子因感觉讲用罗马字会重要啦所以呢开始办足侪相关的报纸包括像这越南魂，这是搁较后期胡志明因遮的人就是越南国父因遮的人因去办的越南魂这咱台湾嘛有一条歌叫做台湾魂人越南早就用过越南魂也是讲真侪陆续呢就是愈来愈侪就东景艺术了呢愈来愈侪人会开始用这个越南罗马字啦这是一寡无共的变体这咱先跳过时间有限就愈来愈侪人拢用这个罗马字咱即摆就讲咱来探讨为什么呢越南罗马字会成功咱台湾呢暂时会失败为什么讲暂时我无爱讲失败就是讲咱还有机会
迄是暂时失败尔。但是咱只要把握有法改善，咱也有机会会成功啊！哦，所以我讲暂时失败是安尼哦。啊，咱只要未来有把握到一寡机会呢，咱也是有机会会当成功啦！哦，啊是安那越南会成功啊？台湾呢？啊，越南伫1945年，胡志明摕到政权了呢，人伊就随宣布即个啊，要废除汉字啊，废除即个法文，全部改做越南罗马字，啊，足紧诶，啊，咱就是毋敢，啊，咱来看越南为啥会成功？大概啦，两大原因啦，就是讲呢，一个是即个历史诶命运呢，伫一寡历史诶关键时期呢，咱拢一直错失着迄个机会。历史咧行，有几若届咱有机会，咱拢胆，毋敢决定，毋敢主张，所以机会就无去啊。过来第二个原因就是咱台湾人意识无够坚定啦，较早阮读机械，咱知影物理内底有一个惯性的定律，牛顿，迄个惯性定律咧，运动的定律，语言嘛是有一个惯性啊。你惯是讲迄个语言，你要甲换掉，除非你要足大的力、足大的力，甲换过啦。若无，你就是照迄个语言。咱台湾人即摆就是惯是用中国话，惯是用支那话。你力若无够强，你改袂过啦。迄惯势就伫遐，你改袂过啊。你若要改过，你得要足强的力啦。你要出偌济力？对无？你即摆若出较济力，人就讲即个你安尼无民主，你哪会使逼我？所以咱即摆拄着较济困难啦。咱再来看即个第一个原因内底历史的机会，即个部分呢，咱错失三大机会啊。有三大历史的事件影响着咱台湾啊。第一个就是清法战争啊，第二个是甲午战争啊。第三个是第二次世界大战啦，这三大战争，这三大世界性的这个有名的战争，都要影响到咱台湾。咱伫这三大战争内底，咱个迄当时的带头的人，目睭迄个喇叭糊着，无思考清楚，无做下真清楚一个决定。才造成咱今仔日即个悲哀的后果啦。咱先讲清法战争清法战争较早我读大学的时阵，我读淡江大学。淡江大学淡水遐是古早清法战争的时阵，其中的古战场之一啦迄当时。我也未做越南研究，我嘛感觉讲迄当时迄个因拢有办迄个文书的工作营，嘛去探讨着即个，人讲即个反就是伫即个淡水遐，迄当时法国人拍来即个淡水本来想要占领淡水淡水迄当时起来起抵抗有成功啦，所以法国无占领着淡水无占领台湾迄当时。我嘛拢感觉讲，好佳在法国无占领台湾，所以呢，加足好诶毋过呢，我即摆搁做越南研究了，发现讲我即摆也是倒兵呢。我即摆我诶主张拢倒兵哎呀，可惜迄当时台湾无迄个法国占去，台湾若迄个法国占去咱早就像越南安尼，早就改做越南就改做台语诶白话字啦。伫世界第二次世界大战了呢，台湾脱离法国的市民，台湾独立了，就继续用白话字正做国语字，就是官方的文字啊咧。为什么？因为呢，越南伊会当脱离汉字，废掉汉字，伊的根本关键伊的上关键的都是因为法国市民统治啦，法国市民啦。清法战争了呢，
伊本来要摕台湾，摕无着，尾啊，后来伊要求即个大清帝国爱甲越南让互伊，大清帝国真正就甲越南让互伊，所以越南为1885年开始呢，变成法国的正式的殖民地。法国伊要统治越南的时阵呢，因感觉讲越南先过中国化啦，拢读个四书五经，拢先亲中啦，敢若中国细汉的呢，所以法国因一个策略，就是要企图越南的汉字化，要上好的方式就是先甲伊汉字甲冻起来，莫互伊读遐济汉字的中国册你虽然越南家己伊嘛写汉字，但是呢，因为伊拢读成一个中国册，所以越南人写汉字的册呢，嘛是拢做者中国思想，所以呢，因就偷偷逼越南爱废除科技的考试，伊大生伊就先废除科技的考试，互你读汉字无路用啦，袂当做官啦。古早你要做官，就爱读汉字，所以逐个人拼命要学汉字啊。我先甲你即个甲冻掉去，汉字就无遐大优势。过来，伊法国伫遐设立小学校、设立学校的时阵，伊用双语政策，就是法文甲越南文。越南文袂使用汉字，你敢当用越南罗马字尔。你要用越南话会使，但是你要用罗马字来写。现在发现在看电影怎么打的，我差点回不来叫你带我，打电动。所以呢，咱迄个地点，请你处理一下哈。咱等下。我无看咱先跟遐只斗相共一下呢。麦克爱去看哦，袂吵着大家哦。好所以呢，伊迄当时法国呢，因就用即种策略，所以你也看，到20世纪了呢，经过20-30冬的统治了呢，因的新世代起来，拢是双语足够的啊。越南罗马字甲法文两个拢会晓，汉文豆豆就无路用啊，因为就科技考试来废掉嘛，就无人要学啊，所以这咱台湾嘛同款啊。为什么国民党？你看自以前到今，联考也好，升学、升高中、升大学，为什么中国一定拢是必考的？这后盖咱来废掉啊！伊必考就是你逐个人就拼命要学嘛，就放弃家己的母语嘛。所以未来咱就是爱同款。中文爱废掉，袂使必考，袂人你咧选修就好啊嘛。若无对咱母语绝对是无公平不利啦。好，咱对来讲，即个法国呢，即个侵华战争真重要。法国去变做越南的即个统治者所以变成伊是一个支持罗马字的政权啦。这介重要这非常重要但是呢。所以呢，你看，这是这个1945年这个1945年，咱较后壁较讲好过来，咱也讲甲午战争，日本统治台湾就是越南去法国摕去，过无偌久呢，台湾去日本摕去，嘛改变着台湾命运。台湾若去法国摕去，可能就甲越南同款迄当时因叫做 Indochina 咱可能变做伊的其中一个邦联啦但是因为咱后来去日本摕去，日本摕去呢，对推动罗马字就不利啦，因为日本呢，伊是用汉字甲汉的国家，伊对罗马字嘛无支持啦。所以你也看这个日本时代蔡培火伊要推翻罗马字，伊嘛拄着真侪阻碍啊。日本政府拢找理由甲阻碍日本人呢，伊拄来台湾的时阵，伊为什么无要禁汉字？因为日本人对甲法国人统治越南无共。法国统治越南的时阵，伊对汉字是有戒心的。
伊要封汉字，要取消废除汉字。但日本人拄来的时阵呢，伊无要取消汉字，伊无禁止汉字，伊颠倒利用汉字。为什么？因为伊要降低台湾人的迄个这种抵抗的心态。伊来台湾了呢，台湾总督伊定办这个文人的吟诗作对的活动，邀请台湾的诗人作家来吟诗作对哦，用汉文哦，你用台语念，我用日本语念啊，伊目的就是要讲，咱是同文同种啊，同文同种啊，咱是共国的啊，咱毋是无共国的啊，所以日本人对汉字，伊是咧利用汉字，要互台湾人讲咱拢是共国的，我这毋是异族的统治啊。但是法国无共，法国因为是做明确伊是异族，所以伊为着要互越南人会较亲近，所以伊爱推销罗马字所以这是两个做无共的。日本是到1937年才开始，因为迄当时要拍中国，惊台湾人读中国册会亲中，所以才开始禁止汉文化，禁止中国的册运来台湾。伊若一开始，日本一开始禁止汉文，各位你甲想，日本来一开始禁止汉文，敢若用日本话或者是台语两种尔。请问伊的效果会是安怎？一定是对台语较好。为什么？因为你若敢两种选择啊，日文迄当时几个台湾人会晓日文，无几个嘛。你要学一个日文，学甲会写文章，会当迄个，你若无学4、5档以上无为细汉开始学，你要哪会当变作家，真学啦。所以你无一般人大人无可能改用日文变做作家嘛。但是你若要用台语白话字，加足紧的啊，因为台语是咱台湾人的母语嘛，要用白话字足紧的啊。所以日本一开始就禁止台湾人用汉字。就两个方向，袂你就用日文，无你就用台语白话字。大多数9%的台湾人一定是用台语白话字啦。结果咱台湾文学就全部拢开始用白话文来创作，用台语来创作所以我毋则讲日本较早禁汉文，颠倒是好代志啊。伊伤慢禁啊，伤慢啦。到1937年，才开始禁，到1945年伊就战败所以等于禁8档尔嘛，伤慢嘛。伊若一来就随禁50档个禁起来，台湾人袂你就用台语，无你就用日文，保证9%的人一定用台语。咱即摆做者台语文啊，佫愈侪的创作。好死毋死到1945年，日本战败了，即个支那来中华民国政权来统治台湾。这是一个汉字的中文的政权，所以来到这呢，袂得啦。本来日本时代用汉文咱阁有一寡站在，阁用一寡汉文尔。因为你着用汉文嘛，所以你要转换做迄中文，加真简单啦。因为你有汉文的基础嘛，你要学北京话，一档两档就转过啊。你看咱早前真侪，譬如讲叶绍德。还是讲即个张条正、钟肇政因遮的人，因日本时代的人，战后因嘛当改做过无几档，因就会当转换做中文写作啊。因为因有汉文的基础啊。今仔日你若迄当时日本时代50档拢互咱无汉文的基础，台湾人拢改用罗马字尔。即摆中华民国国民党来，你完全毋捌汉字，你要学甲会晓。要学到当时，除非你为囡仔开始学。你若大人，你讲乡改做汉字，你就像讲越南人啦即摆乡你叫伊改做用中文汉字来书写，绝对变的嘛。迄文化改变太大的，绝对变的啊。迄个变的力绝对阁愈大。可惜，因为日本时代汉文伤慢禁啦。所以呢，台湾人拢有汉字的基础。中华民国来真紧啊，逼咱学中国话，一下就转过啊，转过了。即摆你看，9%的台湾人中国话拢嘛会晓，讲了好歹尔，
老一辈较歹嘛是共款会晓啊，所以呢，这就是历史的机运啦，咱无去把握着啦，咱越南人拢有去把握着，像这就是1945年战后的时阵呢，迄当时军军嘛甲说第1号命令，蒋介石会当派军队去越南接受日本军的投降，这是迄当时伊嘛有派即个何应钦呢去越南监督即个日本军的投降，中即个就是胡志明啦，这是中国迄当时蒋介石嘛派20万的军队入面呢，这20万的军队入越南要创啥？伊就要借机会甲越南占领。无迄当时人日本军都已经投降啊，何必派到20万？迄当时蒋介石因派来台湾接受日本军的投降，才无几千人呢，爱派20万的军队，就是按算要甲占领起来嘛，好佳在，迄当时呢，胡志明伊想办法，尾才甲蒋介石军队赶走啦。这嘛是促使为虾米以前越南无法度废掉汉字，到胡志明这个时代，拄好伊当废掉汉字的关键啦。这是一个关键，因为胡志明伊本身捌去国民党蒋介石掠去关伫广西关13个月，所以伊对国民党足了解，所以伊知影讲，这我若继续用汉字你中国人来要掠我越南人，要占领我越南，大小城市拢看有啊，街路名拢看有啊，足方便的啊。所以伊宣布越南独立了，过无偌久，随宣布废掉汉字，这嘛是关键，这嘛是促使伊赶紧废掉汉字的关键的一部分啦，所以呢，你也看，因的游击队，因还未独立建国的时阵，还咧拍游击队的时阵，人都休困时阵嘛，伫遐学罗马字啊，人也未讲等甲建国了才来拼越南话啊。即摆足侪人，若反对台语的，讲等甲独立建国了才该用台语文啦，袂负气啊啦，台语若创袂起来，无可能建国啊，所以了这就是人的游击队，就安尼咧拼过来，人迄当时办的报纸《越南独立》《越南独立报》，最后这个小说明，这一个网页，这个网页内底呢。伊就是讲日本呢帝国主义咧侵略中国，这到这个中国缅甸、越南，台湾伫遮，台湾用地伫遮，所以你看，人越南人伊感觉中国台湾是两边两国啊，人看啊足清楚的可惜就是咱台湾人家己1945年家己戆戆推推，搁伫遐欢迎祖国，毋知影通讲，咱得要求讲蒋介石。接受日本的投降了，爱甲赶出去啊！咱得爱由联合国监督咱爱迄落独立咱拢无人敢主张结果才有蒋介石因占去，讲台湾回归祖国，才造成今仔日遮济的问题啦好，因时间有限我阁留剩10分钟，互大家来问问题，大家来 Q&A 好来，安尼毋知。这线有人来拄只迄个苏学正来，个迄个明翰明翰来请爱开麦克哦，麦克无开哦来。真神奇，感觉无一个无一个我先问，拄只迄个南方杂志，我看伊有写年尾呢，即摆越南话无写。这转换是安怎？是安怎有法度安尼转换？敢会甲因为越南语的语音甲台语的语音有无共款？造成咱认为上好是卖省，越南话认为省起来袂要紧。来，咱几个问题做伙问了，我做伙回答啦来，过来迄个苏学正来。有无？还是饲毋着诶？来，有要问问题？我饲毋叫诶啦，毋知影要安怎迄个。
好，你对对对，就把歹势歹势，对对，好来，还佫有无？来，咱线顶的朋友佫有无？咱两三个做问，我做回答啦吼。来，还佫有无？迄个郑校长咧，你敢有要补充？迄个林茂生诶，敢有？吼，好来，若无吼，我回答迄个明翰吼，即个越南古早伊嘛有海分无毋对啊吼，但是尾后为啥会废掉呢？因为用海分呢，变咱即摆台语嘛共款啦就是讲当时要用海分有当时逐个意见拢无共啊，尾足侪意见的所以尾因规个拢摕掉，安尼呢？就拢毋免伫遐烦恼讲即个海粉要囥会对越南安尼做有好有歹啦即种无绝对对甲毋对啦就是讲好歹拢有啦，优点欠点譬如讲伊海粉即摆拢摕掉，伊诶好处就是讲，你毋免烦恼海粉要囥对但是歹处呢，有啥歹处？譬如讲对外国人，对越南话无熟诶人我就足麻烦诶啊！我拄开始咧学越南话诶时阵我分袂清伊诶词诶界线伫倒啊！我毋知影即句若单字足侪拢毋捌啦我查字典我袂晓查呢，因为我毋知影伊词是即个词是两个音节三个音节是单音节，伊是送甲送夹做伙做一个词。你若越南话袂晓人，你就无啥，所以伊无海分是对本国人好处，毋过对拄要学越南话外国人歹处。伊毋知界线伫倒所以这是有好有歹当然，伊这个文字伊徛伫优先要服务因本国人嘛，所以伊拢废掉，先拢甲海分摕掉，嘛是 OK 啦，嘛是会使啦，所以即摆越南现代伊是无用海分，毋过少数你若有一寡较即个外国的词啦，比如讲国名啦，种人名啦。伊有当时嘛是海分啦，伊甲你讲迄是一个词啦。因为你若无一个海分，伊毋知即个，因为迄毋是纯诶越南话嘛，譬如讲若无豆芽、葡萄牙，伊就会有海分安尼，互你通好知影讲迄是一个词通常迄是外国诶外来词较会安尼啦我以上安尼简单诶说明来，毋知佫有人有问题无？也是有人要补充意见，拢会使即个咱线顶迄个地点嘛，捌去过越南啦地点你敢有要补充一个？还是讲迄个清水？清水我看你有伫线顶，你敢有要补充一个？有无？李勇，我看到李勇伫线顶，你敢有要补充一个李勇嘛捌去过越南啦你敢有要补充一下你的感想有无？李勇，好，来转入张了来，你补充一下来。你的麦克无开你的麦克无开。有无？安尼有无？有啊。林茂生博士论文伊的英文版我想讲咱若要出台文版的时，会当对照来出啦，安尼可能较有意义的。OK。好这真好啊！咱再搁讨论看卖，看要安怎来促成这林茂生教授的博士论文，搁甲出版出来，挂这台文版、英文版来搁来线顶有问题无？还是有人要分享？李勇，你敢要分享一下？我看你伫线顶，还是清水？
有无？敢佫有啥问题？好，若无问题，我想我着甲时间交互主持人，吼，还是讲梁光兄，你才敢有要补充？我是讲